这是梦想的年代，希望你们尽情在球场上挥洒汗水，为你们的球队代言。因为 DV 和尼奥体育的合作缘起，就是要见证草根球员的崛起。 小伟杰，谁想自己跑上来？欧洲，两只手击退。吉祥再次拿下这一场胜利。 又是外线，又是他，击锤！呢，向前，领先3分，9这边，外线，击锤！对，那这对手大分队来说也是这边的出手，击锤制胜。